Hello， 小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小童玩具。今天呢，小童姐姐又给你们带来了新玩具哦。快看，就是这个卡通小火车。那么这个卡通小火车是什么卡通呢？当然是我们的托马斯小火车了。哇，这个看起来好好玩哦！看，它有好多层的轨道，然后呢，小火车还能爬高，爬高之后从轨道上滑下来哦。接下来，小童姐姐就要开箱了，咱们打开它，看看怎么玩的。那么现在呢，小童姐姐已经把玩具都拿出来了，接下来咱们就要拼装喽。小朋友们要动用自己的手指头灵活能力。小朋友们快看，现在小童姐姐已经把我们的托马斯小轨道给拼接好了呢。那么拼接好之后，咱们是不是就可以开始玩了呢？接下来小童姐姐就要给你们演示一下，如何让我们的小火车在这个小轨道上面快速的跑起来。那么最前面这一排呢，是小火车的停车位置。咱们先让1号小火车跑一下，放到轨道上面，底下呢是开关。接下来是2号小火车。接下来是4号小火车喽。哇，是不是很有意思呢？我们的小火车能够自己爬坡，然后到轨道上面，经过这个3层的小环岛，走到这个离停车场位置很近的地方。这个玩具都已经把小童姐姐给吸引住了呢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喜欢吗？喜欢的话，一定要点击订阅，并且留言告诉小童姐姐哦。这样，小童姐姐会带给你们更多好玩的玩具的。好啦，下一期再一起来玩吧，拜拜。